现在我们已经把白菜从台面上拉回来了哈，后边这一片，我们这边老家呢，冬天了需要把白菜浇在地下，所以说我给俺所以说我媳妇啊，我媳妇，所以我给俺姐夫是上这个我们的这个小菜园里哈，就挖一个白菜窖子，把白菜浇进去。好，走走。这才是出力的时候。天黑也不那个，你还那还老李，你这白头一啥也没拐，哎，这嫩了。这往北他妈多了，得往在那个朝去还去啊。要不要？这个线得换了，我觉得。哪天我就买这线过来，肯定危险不要。是啊，没啥的。你不问我他都行吗？是吧？你上炕躺试试看，长度够不够？够呀！丈母娘，你不觉得你挤得难受？红伞伞，白杆杆，吃完一起糖拌拌，糖拌拌，麦闪闪，亲朋都来吃饭饭，饭饭里有红伞伞，吃完全村都麦闪闪，来年长满红伞伞。哎呦天啊！哎呦天！干回个月头。来家干上活哈，就是力量太大了，老头也别多了，脚头别了，先受不了。妈，回头给你买脚头啊！那买做头分做头，不要添上来就问添上。还有什么家的家事都拿出来。小孩做白菜，我炸给娃子小孩吃，回来要我做我那吃的。这个他们也很爱吃啊，小孩也爱吃哈。对，你烧这个给小孩哈，不光为咱吃，烧让小孩吃。妈，你考虑的都是这么周到。都在这哟。妈，你是不是从昨天晚上就开始操心了？昨天晚上恁说要来这帮我吃白菜，恁又不知道我准备饭，我又寻思把这最好吃的来吃嘛。哎，我在咱院子吃吧。坑挖好了，浇白菜。我这个事，我跟那少林寺那挑水小和尚似的。你就是非我推。哎，我说姐夫，幸亏你给大鹏回来帮忙干活，要咱妈一个人干累坏了。那肯定的。光挖这个坑吧。他主要腰不好。你要不来挖这个坑啊，咱妈那个腰有的受不了。那挖这坑3天累的歇不过来。哎，怎么样？大功告成，用时1天，废了1个铁锨和1个脚头。都是我给弄断的。下次买个新的回来买买。劲太大了，下回我干。下步咱去炖鱼吃鱼去，白菜再火锅鱼。哎呦，天天都香呀！走，回家做饭。白菜也已经浇完了，俺妈冷丸子也炸好了。今天呢，再做个火锅鱼，炖个白菜。做一会锅哈，先把鱼给炸透了，然后再炖就好吃。俺婆婆家是烧炕的，外边烧着大火，这个就暖和了。晚上搁这水上一觉，还提了吗？我给炒个白菜炖丸子。再炒米药。你又开始给俺收拾东西了。你留着你喝吧，早上起来搁点鸡蛋冲冲它。想留着小把我不要都行。喂，要那再把喝不着嘛。行，喝不着他不会啊，放着了。吃了花生米跟那装。哎，花生米不要嘛？不要。有啊。你要不在，咱妈心里有难受。你要不在，你看我的事。带多带少的你得带着，带着咱妈心里得劲。哦，对了，这是你在这院子。你自己留着吃吧嘛。吃热汤再炸。俺不要炒米。要不我说好的。家里有呢，家里有你给俺讲吧，俺讲，俺家里有。俺不要吧，你有心里难受；要多了，你回头你又没得吃。你要点儿干，你要点儿我得劲。你也不要我不得劲。行了，别忙活了哈，准备吃饭了哈。哦，行。等会儿准备洗了个白菜哈，2颗针那得要啊。现在那个4个小菜已经配齐了哈，最后一个硬菜火锅鱼开锅。哦呀，沉沉又微微。妈，你又忙什么呢？准备吃饭了啊！我弄了个白菜那烧着。世上只有妈妈好。当妈妈都是咱让的，哪有妈妈不咱让的？都是这样小孩的。来，鱼也做好了哈，出锅。
简简单单就做4个小菜哈，一个汤。咱韩信吧，姐吧？还是韩信。有鱼有肉的，不得配点酒吗？再配点那喝呗。晚上我们不敢喝了。不敢喝，还敢那么多这个。哎，这个小，尝鱼。这样汤吃还有味儿，这样成有味儿。咱得这样吃。那我做完了。这好吃。哎呀，太香。尝尝今天这丰收的白菜。我那个味不知道很正。啊，很好。很好。热气腾腾的白菜。你得配个丸子，慢你吃呀吧。我尝尝哈，白菜生菜也怪好吃的，凉白菜。现在就是白菜呀。对呀，生白菜、熟白菜。一会儿再给你浇个火锅白菜。火锅白菜。今天是一个白菜3种糟，2拌了一个，然后做了个白菜炖丸子，还有个涮白菜，还没来过了，这会儿吃肉，然后把白菜放上面，菜也品尝了哈。咱跟咱妈喝呗。来，这幸福小酒天天有。清炖豆腐碗桂鱼。吃鱼还得配豆腐。以前你上高中的时候，我想我这买个鱼来咋？我想你俩人都爱喝汤呀。以前上高中的时候，家里不大舍得买那些排骨呀，那还吃什么吃？羊排骨呀，什么牛排骨什么的，不舍得买鱼，因为鱼便宜。对。那时候俺爸咱们干妈听说你上高中了，你也得补充营养。那时候练体育还。怎么这么结实啊？我小时候你做鱼给我吃呢，现在我长大了，我做鱼你尝尝我做的鱼好吃吧？哎，你做的比我做好吃多了。涮的白菜，放在鱼干上。来，热腾腾的白菜出锅啊！一块尝尝来。丰收的喜悦。年年有余哈。怎么样？这它白菜入味了吧，姐夫？非常入味。姐夫今天辛苦你了。这是一个女婿，在丈母娘家应该多的。那个今天虽然没有炒鸡哈，但是呢，还有一个鱼的精华，鱼泡泡，类似于鸡腰子一样的精华。那就是鸡身上有鸡腰子，鱼身上有鱼泡泡啊，把精华给你。这个鸡呢，都不咋熟了。你不是喜欢3回熟的吗？来，熟不熟的喝口酒一压不就行了吗？来，压一下。马上回你在家里有白菜切了。哎，在家待几天，等俺爸回来，上大棚里种两片，再上俺家种两片，行吧？行。但是今年这哈白菜又大丰收了，我也是哈还刚子，这是孩子吧又懂事，反正希望出来帮啊，我都是这很高兴了。俺姐夫也经常说句话，其实就是你跟俺爸爸修的好啊。修的好，我们才有我们这些子女的福。我们得感谢你们这个身体健康，让子女的才放心，才踏实，心里安心。对，所以说注意身体，身体健康第一位，别太累，来，那带着，那要不带着吧，我心里不得劲儿；那带走了吧，我心里就高兴了。哈，你背多近？没有跟土匪一样。这一场都是咱妈给咱3个小孩沉甸甸的爱呀。有话冬天没得说。对，行，有空再来，甜言父母心。走，再走吧，走。路是开车慢着个哈，到时俺打个电话报个平安。行妈，你放心，早点睡，别担心，到家我跟你说哈。哦。